来澳门当然要吃牛杂，今天介绍三家在澳门好吃又实惠的牛杂分享给大家。第一家就是位于红街市的明哥牛杂肘，在澳门已经50几年，常在街市一个很不打眼的角落，摊位虽小但丝毫挡不住澳门人对牛杂的喜爱。这家招牌就是牛杂还有牛杂肘，咔哧咔哧一碗牛杂就捡出来了，再淋上秘制酱料，香味直接从街头传到去街尾。牛杂粥在澳门真的非常少见，如果有机会来到澳门遇到了，就建议大家一定要试吃一下。第二家位于营地大街紫记牛杂，一家隐藏在市场里的牛杂小店。营地大街这里几乎都是澳门本地招牌清汤牛杂，也可以加他们的辣汁，又香又辣。营地大街这里的美食基本不会踩雷，隔三五自己来这里点一桌美食也才只要100-200，真的是好吃又实惠。第三家位于镜湖马路的威记牛杂，一家有着60多年历史的牛杂小店，招牌咖喱牛杂更是让无数食客流连忘返，我每次来都点一大碗，汤汁浓郁，吃一口就停不下来。我们很喜欢他家的牛棒，每次有朋友来我都会带朋友过来品尝这独特的澳门滋味，让你吃一口根本就忘不了。